印度 Delta 变异病毒持续的扩散，日前芳寮染疫果农不但短短两个礼拜六度到芳寮医院就医，疑似呢还甚至到了桑家碾伤，接触者并没有被框列，还到处爬爬灶。基于感染源尚未明朗，担心出现破口，屏东县府急设筛检站，针对14号之后曾经到芳寮医院就医的病人以及陪病者来进行全面的广筛，并且在今天30号成立前进指挥所，深入第一线处理防疫的作业。至于是否要比照芳山地区打疫苗呢？县府表示两地的情况不同，不会广打疫苗，普筛则是遵照中央的指示。民众一早到建兴国小筛检站要采检，却扑空。印度 Delta 病毒来势汹汹，屏县府拼防疫，成立前进指挥所，深入第一线处理防疫工作，并加开两处快筛站，疏解大量筛检人潮，却还是有人排不到。而芳寮国小筛检站外也出现长长人龙。保持一点距离，往前坐。用椅子间隔拉开民众距离，一旁还有员警随时支援维护秩序。由于日前芳寮出现染疫果农，短短两个礼拜六度到芳寮医院就医，还疑似曾到桑家碾伤，接触者没被框列，还能到处爬爬灶，担心出现破口，县府针对芳寮春日乡民及14号后到芳寮医院求诊的民众及陪诊者优先采检。芳寮快来加检嘛，因为刚午在朋友回诊。截止到29号中午，芳寮医院框列537人，全数采阴。芳寮国小筛检站则共筛检1363人，还有916人 PCR 检测当中。如果是有符合我们的筛检条件，目前还没有筛检到的，都还可以前往筛检站筛检。只是芳寮变成热区，是否比照芳山办理施打疫苗？县府表示，芳山是一次爆发多起确诊案例，两地情况不同，因此不会全数施打。至于普筛部分，则尊重中央决定，制定最适宜防疫措施，全力防堵这波疫情。解说是为屏东采报道。